只要你想搞艺术，我们在哪儿都可以搞。那么我们这次就在鞋子上吧。哎呦 ，What's up？ 这里是 Fishness， 我是你们的 Harry。今天呢，我们又来跟大家录制一期新的开箱节目。那么今天我们要跟大家介绍的呢是 Nike 的一个新的系列球鞋，与艺术家合作的一个叫地球日主题的鞋。然后呢，这一次联名的呢是一位华人艺术家。那么究竟是什么鞋呢？就跟着我们来看一下吧。但是呢，在看节目之前呢，还是要提醒大家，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的话，记得要点一个关注，然后给我们一个数字3连。那么我们就开始吧。Nike 的地球日系列呢，其实从去年开始就有推出。在去年呢，他们找的是 Steve Harrington 推出了一系列的鞋款。在今年呢，这个计划也在继续。他们这次呢，找的是现在在柏林的华人艺术家王若涵，然后推出了一系列的产品，其中包括有 Blazer、Air Max 90与 Air Force One。王若涵老师的作品风格鲜明且色彩多样 ，Nike 这次找到他呢，以自然循环为主题，体现了色彩与情感的对撞融合，体现出了地球的2元平衡这个主题。好，我们还是先来看一下鞋盒，可以看这个鞋盒呢，也是一个特殊设计的鞋盒，在上面呢是王若涵老师的插画，这个插画主题呢就是与地球日相关，在上面呢我们可以看到人、地球，还有包括树木，然后在这里呢有一句话 ，Every day Earth Day， 就是每一天都是地球日，然后在这边写有力量与爱，在鞋盒侧面这里呢，我们可以看到有王若涵老师的一个插画，然后在这一面呢写有 Nike Fly Laser， 这个呢也是 Nike 的一个新概念。鞋盒标这里写有 Nike Fly Laser Blazer 77QS。打开鞋盒之后呢，我们在鞋盒盖里边这儿呢可以看到这个 Nike Fly Laser 的一个概念，然后有各种语言写的，此产品至少含有50%的皮革纤维，这个也就是这么一个概念。然后接着我们来看称指这里，称指这里呢也是采用了特殊的设计，在上面呢有王若涵老师特殊设计的一个 Nike Swoosh 的一个 logo， 然后有王若涵老师的签名出现在这儿，它采用也是橙色，和我们鞋盒的颜色相同。然后我们把称指掀开之后，就可以看到这双鞋了。现在我手上这双呢，就是 Nike 今年地球日主题与王若涵老师设计的这双 Blazer。然后除了这双鞋之外呢，其实我们今天还要跟大家分享一双 Air Force One， 还有一双 Air Max 90。这个呢，也就是这一个系列的3双鞋款。那么我们还是遵从顺序，我们先来看一下这双 Blazer。我手上这双 Blazer 呢，它整体都是采用这种再生革材质。这再生革呢，也是刚才我提的这个 Nike Fly Laser 的一个概念。在上面其实我们可以看到是蛮多彩的，上面呢也就是王若涵老师设计的插画，也就是地球日的风格。在上面呢，我们同样可以看到有各种的颜色，还有包括地球啊、人啊、树啊、花啊这些设计。在内侧这里呢，我们可以看有汉字写的力量与爱出现在这儿。这双鞋它的swoosh呢是采用了一个白色皮质，在下方呢有一块黑色的一块皮革。后跟这里呢有一个绿色的swoosh，这个swoosh呢也是王若涵老师特殊设计的。然后在另外一只的后跟这儿呢有一个这种 logo， 这个 logo 呢也是王若涵老师设计的一个地球日 logo， 可以看到一个人拿着一棵树，还有一个地球出现在这儿。鞋舌这里呢依然是采用这种海绵的鞋舌，那我们可以看到海绵其实是有外露的，它是没有包边的。然后呢，鞋舌标上面也有特殊的细节出现，在一只脚上面呢出现也是王若涵老师设计的一个 logo， 在下面呢有王若涵老师的签名出现在这儿。另外一只上面呢也有 Blazer Mid 77，然后有一个 Swoosh 的 logo。然后呢，这双鞋的鞋带是白色鞋带。除了这双鞋带之外呢，其实还有2副配套鞋带，有一副紫色鞋带和一副蓝色的鞋带。在中底这儿呢，也是有特殊的图案出现。在外侧这儿我们可以看到有一颗小花从鞋头开到了鞋尾。在内侧这儿呢，印有4个汉字“自然循环”，这个呢也就是这次联名的主题。然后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双鞋的外底呢是采用了紫色，在里面我们可以看到有颗粒感。这个呢也是我们在之前提过的 Nike 的这个废物回收再利用，这个也就是这双 Blazer 的一些全部的细节。好，我们接着来看这双 Air Max 90，可以看到这双鞋呢，它的鞋面同样是采用这种再生革，然后它整体是采用这种白色、蓝色、紫色与绿色。白色的部分呢出现在了鞋头与鞋侧身，在上面呢我们可以看有这种地球日 logo， 包括4个地球，然后这里力量与爱、自然循环，还有一颗花都出现在这儿。蓝色的部分呢出现在了鞋头与swoosh的部分，在鞋头这块蓝色部分呢同样有很多的元素出现。这双鞋紫色的部分呢出现在了鞋后跟的地方，然后在里边呢也是有图案出现的。Air Max 90代表性的这一块呢也改成了一块皮质的，而且是一个黄色的，在里面呢同样有 Nike Air 出现。在鞋舌标上面呢同样有出现王若涵老师的签名，然后有一个特殊设计的 logo。在这一只上面呢，这里写有 Air Max 90，然后一个 swoosh。在鞋垫上面呢同样有一个特殊设计的 swoosh logo 出现在这儿。在中底这里呢，我们可以看到气垫这一块是采用了绿色，然后呢在外底这儿我们同样可以看到有颗粒，
这颗粒呢也是我们刚才说的废物回收再利用的一个科技。然后这个呢，也就是这双 Air Max 90上面的全部细节。好，我们接着来看这双 Air Force One， 可以看到这双 Air Force One 呢，它的鞋面同样是采用了再生革，而且我觉得这双鞋是这次3双里面最鲜艳、最花哨的一双，采用了很多夸张的颜色，比如说粉色、桃红色这些鲜艳的对撞的颜色都运用在上面，而且在上面出现这种地球日的元素呢，也是很大、很夸张的这种。相比起这2双来说，我觉得这双是我最喜欢的一双。在鞋面上面呢，我们同样可以发现有汉字元素，在这里呢，自然循环、力量与爱都出现在这儿。然后在白色的丝布系上呢，我们也可以看到有特殊的图案，有一个人，然后这里有一个地球的图案。在鞋后跟这里呢，同样两边都是特殊的设计，一边呢是变形的 Swoosh logo， 一边呢是王若涵老师设计的地球日这个 logo。这双鞋的鞋带呢，同样是白色的鞋带，不过呢，它依然是有2副配套鞋带，就我们刚才说的蓝色与紫色。在中底这儿呢，我们可以看到是采用了 Air Force One 经典的白色中底，然后呢有一个绿色的 Air 出现在后边。在外底这里呢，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浅绿色和一个深绿色的圈，然后这里呢 Nike logo 呢是紫色的。这些呢也就这双 Air Force One 上面的全部细节。在今天的节目里面呢，我们和大家开箱分享介绍 Nike 最新的地球日主题的3双鞋款，是与我们华人的艺术家王若涵老师一起合作设计的，然后包括了一双 Blazer Mid， 一双 Air Force One 和一双 Air Max 90。这个系列呢现在也已经发售了，如果你喜欢的话可以选择购买。然后呢也不知道明年的地球日主题 Nike 又会与哪一位艺术家合作，我们还是期待一下吧。好，我们这期节目到这里也就差不多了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的话，记得点一个关注，给我们一个素质3连。那我们就下次见，拜拜。